诸葛亮的妻子黄月英是历史上有名的丑女，甚至和钟无艳、孟光、魔母并称为四大丑女。那么高大帅气的诸葛亮为何会娶丑女呢？民间流传着这么一个神奇的传说。话说诸葛亮20多岁还未娶亲，有一天名士黄承彦对诸葛亮说，我听说你正在择偶，我家中有位相貌丑陋的女儿，长得黄头发黑皮肤，但是才华和你相配，你意下如何？诸葛亮当即应允。第二天一早，诸葛亮就上皇府提亲，但他刚进堂屋，走廊之上突然窜出两只猛虎，飞身向他扑来。府里的丫鬟听到声响，连忙出言喝止，霎时间两只猛虎静止不动了。此时诸葛亮定睛一看，原来是两只机械木虎，不禁哈哈大笑，接着越往里走就越神奇，甚至还有木头人来端茶送水。此时诸葛亮惊叹黄承彦学究天人，不料他却说，这些都是小女没事闹着玩瞎做的。这让诸葛亮对这位未过门的媳妇儿产生了强烈的好奇心，但那也只能娶过门之后才能够看到。新婚当夜，诸葛亮小心翼翼地掀开盖头，映入眼帘的竟是个闭月羞花的大美女，这让他误以为接错了人。没想到此时黄月英扑哧一笑，说自己是故意扮丑，就是想找一个重财不重貌的郎君。如今终于得偿所愿，